讲到乡丁台湾灯会必看山林剃刀灯区，嘉义县长张华冠今仔日上午伫文化观光局化身阿里山松铁小火车列车长，带着来宾九叔啊兵弟为山林剃刀文化灯区的五座灯甲开新闭的面色，阿里山生态以及松铁焕化成科技艺术光影亮丽呈现，国际艺术家蔡丽萍带来馆鸟蓝富贤不锈钢的雕塑，吸引众人的眼光。山林剃刀文化园区占地三公顷，以家己东部群山以及剃刀文化为设计元素，运用上行的科技打造超大型装置艺术，完全民众赏灯的模式，融合艺术手法，运用上新的科技设计灯光艺术作品，包括太平滚梯、松梯、藤梯以及正横的景象，结合不同的媒材展现创意。森林之泉、行走的时光等艺术品。也是那个蔡老师的一个作品，跟今年他改作是结合狗的造型，然后跟神木祥的意象，然后里面还是一样我们会有那个球类似像轨道里面，然后在里面去做相关上的运转，那这也是时来运转，然后反正各种意象在这里面做相关上的一个诠释。我们这一次在嘉义的山林铁道文化园区呢，我们一共超过三公顷的一个面积很大，因为嘉义关有山有边缘有海，那所以山窟呢，我们自然的这个群山哈环绕，然后有很多的生态哈，像鸟类或是我们的林象哈包括动物，然后我们的铁道呢是105岁的阿里山森林铁路，代表的是一个文化，它的之字形跟spiral 螺旋状的这个技术呢，能够登上这么陡的一个高山呢，这是一个技术上很大的一个挑战哈。所以我们怎么样把灯会呢，结合我们在地的自然文化，用科技艺术的手法让它呈现出来。注定 Translight 以阿里山为核心设计，融合山水甲云雾意象，以数位手法重新诠释作品，以视觉渐流手法运用 LED 灯光以及机械动力展现，透过虚拟抽象的视觉交错，让人体会光线幼稚的景致。开灯期间每半点钟表演一场山林光影音乐秀。科技灯具、铁道深情，邀请新锐艺术团队入幕创作。另外，阿里山之美作品打造互动体验装置，影像呈现阿里山美景，精彩林场变化，丰富自然生态，和操作的民众化身列车长，边仔民众欢迎乘客体验坐火车的感动。最新新闻，朱乃成、嘉义县采访报道。